清炖羊肉的做法。准备食材：羊肉、大葱、姜、香菜、盐、胡椒粉。一、姜切片，大葱切段，香菜切段备用。二、羊肉块用清水浸泡一段时间，泡出血水后捞出洗净沥干水分备用。三、羊肉下锅，加水大火煮开后，撇去煮出来的血沫，大火重新煮沸，反复几次直到糖水清澈，再放入姜片和葱段，中小火盖锅炖一小时。四、最后调入盐、胡椒粉，转大火炖十分钟，起锅前撒上香菜，美味的清炖羊肉就做好了。